今天来分享一个比较家庭化的这种高尔夫球场啊。它呢占地并不小，大概是200个英亩。其实这个景观也是相当不错的，你从这儿看它的景观是前面都是山，但是它开发的这个高尔夫球场呢不如前几个那么高档，它是9栋的，看规模看起来比较小，但是可开发的前景还是有的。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呢它还有大量的土地你可以再开发，或者我刚才看了一下这个地方挺适合除了开这个高尔夫球场之外呢，你可以把9栋的升级到18栋。或者是呢在它现有的土地资源上面你可以再开发除了高尔夫球场之外的这个 camping ground RV park， 就是露营地和房车营地，因为它剩余的那些土地看那边是树林子，这个一般的房车营地露营地喜欢在树林子里，它不太适合，它不是特别适合在这种平地上啊，那样车晒着也隐私性也不够。你看好的那种房车营地它都是在森林里边，而且每户跟每户之间呢它都是中间是有隔开的啊，就像围墙一样用树隔开，这样的隐蔽性比较好一些。这个价格比较便宜，是60万，是一个家庭，其实就是过去是一个农场，大农场啊，200个 acre 的大农场，他把其中的一部分开发成了这个高尔夫球场。你看它这个对面是山景，景观还是非常不错的，有一个挺大的池塘，就是比较小型嘛，它本身就是一个家庭在经营。如果说你退休了，你不想做什么朝九晚五的那种工作哈，想轻松一点，又想找一个好点的环境好点的地方来住的话，那么这个是比较合适的。既住又可以自己在这打打高尔夫啊，又每天又有客人来这儿。那边这是一个大池塘，那边还有2个池塘，一共是3-4个池塘呢。它里边还有这个是它的会所和餐厅，一般来这儿的人都需要吃饭呢，或者是喝酒什么的。这个它的好处呢是比较精巧，规模比较小，易于管理。看这个是他住的房子，这个是他住的房子，那边那个池塘那边还有一个小房子。其实60万还挺值的，你就说这么大的房子，这个房子。树林子如果清理清理的话，把这些小的树砍掉，只留下一些大的树，这些树林子里面是可以做成房车营地的，因为它只要有这个高尔夫球场的 license 这个执照的话，他们都是算是同类的活动吧，就都可以做房车营地。而且来这边离着尼亚加拉大瀑布又比较近一些，瞧它这个门口修的还是不错的，坐在前面一个，这门口修的不错，因为来这儿开房车来旅游的人挺多的。那看这边
部的客流量比较大嘛，他修在扩建一个房车营地，他有，因为他一将近200个英亩的嘛，200个英亩，他现在看那高尔夫球场占据的面积不大，一个9栋的小的高尔夫球场，具体占了多少，回头我再查一下。嗯，其他的呢都可以拓建成这个房车营地或者是露营地。这样子的话，它除了本地的居民到这儿来玩高尔夫球之外，来尼亚加拉大瀑布来旅行的人们也可以玩高尔夫球。这样它的客流量会更加增加了，而且，它这个，我发现这个五指湖区呢，还有五大湖区，尼亚加拉大瀑布这边，他们搞这个，如果你搞客房，就是这个旅游住宿的话，是非常赚钱的。我们每天，因为我们不像人家有的，他就是专门找一个地方，比如说他去什么，五指湖去那儿度假，他就找一个地方，一下子订房间，一下子订上一个星期，那样子就比较简单。因为我们是从这儿不定今天跑到哪儿，跑到哪儿的，有时候灵活的，又要去这个地方去参观什么高尔夫俱乐部啦，看参观什么酒庄啦，所以走到哪儿，到天黑了，我们就会想着在哪儿去住宿。所以我们这种每天都要订房间的话，就很难。我发现每天到这个点儿啊，下午4-5点钟在找房间的时候，打10个电话里边得有7-8个人家都已经订完了。所以这边旅游区啊，从4月份，尤其是5月份之后，它就变得这个客房变得非常紧张了。这个他，但是他们搞的有一种营地的住宿是很有特色的啊。这边因为白天也不热，是晚上呢，如果你开着窗户的话，气温正好，你也不需要开空调，所以说他们搞那种帐篷旅游住宿，就有点类似于介于我们那种普通帐篷和蒙古包中间的那么一种比较高级的帐篷吧。好多人可能来这边也住过那种帐篷，其实很便宜，我觉得买一个可能也就投资也就是2-3千块钱哈。要是蒙古包的话，我看蒙古包有的是几千块，5-6千块钱，甚至有10,000块钱的，看你质量怎么样了。但是蒙古包不如这个帐篷，方便实用，因为蒙古包它这个比较厚重嘛，哈，你如果透气性不太好，这种它这种帐篷住宿呢，就是里边也有床，布置床啊，布置什么椅子、沙发的呀，也挺舒服的，但是是非常厚的那种，那种布料做成的，就是下雨呀、还是刮风啊，都不受什么影响。那种就是帐篷旅馆啊，一般都是在房车营地 camping ground 里面，那个收费很高的，都是200-300美金呢。像它这个地方就适合于把这个森林修理修理之后，里边放上那种帐篷住宿，弄一个，因为它这个中间不有一个高尔夫球场的那个服务中心嘛，服务中心里边卫生间呀、淋浴室啊，还有什么餐厅啊，是吧，这些个会所呀都有。在这儿做帐篷住，没有，有房车的当然就自己房车停在那儿了，这个帐篷没有房车的那种，就住他的帐篷，那个收益很高。就觉得这边所有的不论是高级的旅馆啊，还是普通的那种小旅馆呀、还是房车营地啊，这个只要一进入5月份啊，这个订房间是非常困难的，除非你提前，比如说你提前1-2个月去订还好说，像我们这种临时订经常都订不着，有时候就凑合随便找一个吧，或者是有时候甚至有一天我们没找到，我们就在那个 rest area 里边在车里凑合了一宿。所以说这边看房间都很一般的那种小的，像别的地方可能5-60块钱的那种小旅馆，它这边都要在80-90、100块钱。别的地方那100到130左右的那种，就是稍微好点的那种，在这边都要200以上，就是因为它是旅游区嘛。
这个，我觉得搞这个旅游住宿啊，还有就是出来之后，我说了这个餐饮，感觉到很不舒服。其实我们华人以后旅游的人也挺多了啊，这个老吃美国饭真的是受不了。刚才我不说，我今天开了快20多分钟，特意找了个中国餐的餐馆，买的那个叫肉夹馍哈。当时刚一吃的时候觉得还行，因为也是太饿了，早上没吃饭。哎，但是我吃了一半，我就发现这个中餐馆的质量啊，整体来说在美国都挺差的。尤其旅游区，你想人家来旅游、来玩、来度假的话，如果吃不好的话，整个这个行程、这个旅程就会非常的遗憾啊。如果说吃得很舒服、很放心的话，就会很开心。还有刚才吃他那个白吉馍，我就明显的吃了一半，我就感觉到它是剩的啊。咱们中餐馆呢，我还说就是好处就说好处，不好的地方就说不好的地方。我觉得我进去之后，起码说我没到他厨房去看，我看他外面两个人都是戴着口罩的，因为你这个服务人员你要跟客户交流啊。像美国餐馆他们现在都不戴口罩了，这几天这从进入7月份之后，这个疫情感染率就非常提高了。你看你服务员都不戴口罩，跟客人端着食物过来也要跟客人说话，近距离的说话，这样太危险了。而且那个飞沫可能都飞到这个客人的食物上面了啊，觉得这一点他们挺不讲究的。咱们华人反正戴口罩这方面还是比较自觉，但是华人餐厅有一个最大的缺点，就是他总是给客人吃剩饭啊。这个在美国是餐厅里边人家是绝对没有的。你看很多美国包括那些快餐店，他们到下午下班的时候就一包一包，可以说一袋子袋子的那些个面包都扔了。有一个超市里边那种快餐厅呢，人就那个有监控的啊，监控就说了，是看到你们中国人从来不扔，就是每天你不可能食物都卖完了，但是他从来不扔，他都留到第二天给客人吃。我吃的那个肉夹馍就明显的感觉到那个肉和那个烧饼啊都是剩的。为什么能感觉到剩的呢？你看有它加热啊，剩的东西它肯定要加热，但是它加热的不均匀嘛。我吃那里边那个肉夹馍那里边的肉，有的是热的，有的还是凉的呢。就是感觉到它确实是从冰箱里拿出来的。你想，如果我是买的是午餐，如果是他上午做的这个新鲜的那个肉里边卤的那新鲜的肉的话，那它没有必要放在冰箱里还那么冰，连加热之后还是凉的，证明它的肉肯定是剩的。如果说剩一天可能还能容忍，如果说剩很多天的话，我觉得就都有可能，谁知道剩多少天呢。还有那个就是肉外面那个烧饼啊特别硬，你看如果新做出来的那个烧饼都是挺酥软的哈，只有晾凉了从冰箱里拿出来的然后再加热的那种是挺硬的，吃了之后就胃感觉到很不舒服。这就是中餐馆呢，反正我是迫不得已吧，没办法了，出来好几天了，在家里经常自己做做中餐吃还行，但出来之后不能做了就只能买。但是吃了之后就觉得这种剩饭让人吃了之后挺恶心的。所以我们在这旅游区，我觉得应该开那种让人放心的啊，健康的那种中餐馆，就说的那种方式，你这个可以在农场里面开啊，你自己种这个蔬菜，客人可以自己去摘嘛，到菜园子里自己去摘，喜欢吃黄瓜拍黄瓜就去摘几根黄瓜，喜欢吃西红柿摘西红柿啊，想吃炒鸡蛋了就去养鸡，你养鸡的那个地方去捡几个鸡蛋，这样子的话起码这个食材是新鲜的，然后拿回去之后让厨师给你做，这样子就吃的比较放心嘛。至于其他的什么地沟油什么的，在美国倒没有，我觉得他也没有人去做那个地沟油去，就是中餐馆老给客人吃剩饭。所以我是亲历，我只要在家里的话都是自己做，我就从来不会说去中餐馆里去吃去。他们的第一就是这个剩饭，第二一个就是这个食材啊，他们买的比较便宜一些，不一定是新鲜的，还有就是这个厨艺实在是不怎么样，像我这种都厨艺
都对于这个食物不是那么很挑剔的，厨艺也很差的，我都能感觉到他做的这个味道跟、就是跟那个，也可能这些厨师他根本就不，比如说他做这个西安餐馆里边，他不是西安人，这个很重要的。如果你在这个地方长大的，你做这个本土风格的饭菜的话，你就从小耳闻目染的也会，就是也会做的。但是你如果不是那个地方人，比如说一个男随便，现在那个餐馆就很难找人哈，随便拽一个人来就来做这个做西安风味的话，他做的就根本就没有那个风味儿。就比如说那白吉馍吧，我们吃那种稍微辣点的，我说你给我放点那个就是很淡的那种辣椒，不是我们在国内吃白吉馍的时候都是切点那个微辣的那种青椒吗？结果呢，它一个是切的特别少，另外一个它根本就不是微辣的，就是那种切的就是普通的那种青椒。